今天玩幸运扭蛋机，里面有3个款式，是那种 DIY 木拼，很适合小朋友的创意玩具。看看说明书，我们来 DIY 一下这个面包房，就像小拼图一样，先把部件拆下来，然后按说明拼在一起。我的这个底板拼错了，千万不要模仿。把这些木片衔接在一起的就是这个小小木棍儿，有不规整的地方，它还送了磨砂纸，可以磨一磨，真的好玩又有创意。拼好就是这个样子，再把扭蛋放进去，一转下面的按钮就出来一个，贴上这个贴贴就可以吸在冰箱上面了。其他款式也好可爱，真的是有趣的小手工。